这首《往后余生》是驾驶员陈某唱给车祸中重伤，同时也是孕妇的未婚妻的歌。3月13号，25岁男孩陈某和23岁未婚妻从温州赶回丽水，准备办理结婚证，没想到在路上发生了车祸，未婚妻被甩出车外。民警到达时，他正抱着躺在地上不能动弹的未婚妻，不停撕心裂肺地呼喊求助。在赶往医院的路上，陈某抱着未婚妻，不停地喊着她的名字，告诉她今后还要一起出去旅行，并唱起《往后余生》鼓励他。据悉，这首歌是小伙子偷偷学的，本来是准备在今年的婚礼上唱给未婚妻听的。10分钟后，警车就抵达了医院。经过抢救，未婚妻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考虑到后期治疗，医生建议放弃腹中胎儿。据报道，这起事故中，驾驶员陈某和父亲使用了安全带，只是骨折，而在副驾的未婚妻未使用安全带，在碰撞中被甩出路面，头部受伤，最终失去了腹中的孩子。新京报董新闻综合整理报道。更多新闻资讯请下载新京报客户端。